半夜看台湾拳击选手林玉婷以碾压之姿，在四强赛击退土耳其对手卡拉曼，挺进奥运金牌对决，写下历史，让全台湾人热血沸腾。怎料对手却走到场中央，高举 X 手势，疑似输不起，暗讽林玉婷的性别争议。开心的氛围瞬间变调，安捏母汤啦！就在这时 ，J.K. 罗琳抓住机会，刷存在感的时候到了。这位国际大作家马上就在社群平台连续分享卡拉曼比 X 的照片和影片，再度开战攻击林玉婷的性别议题。紧抓性别争议的 J.K. 罗琳在前一天就先发文要网友不要教他怎么辨别女性，还呛那些骂他的网友说，就像拿马铃薯的照片来证明石头可以吃一样，超酸发言让一票网友更火大。土耳其选手卡拉曼的引战手势还烧到了身为台湾女婿的土耳其籍男星吴凤，许多网友涌入脸书敲碗要他回应。吴凤在赛后发文恭喜林玉婷，等你把金牌拿回来。仍有一派网友不买单，两派人马在留言区大比战。皇上呀，这该如何是好咧？金钟影帝陈雅兰在社群暖心发文，写下女生的样貌从来就不是只有一种，外表不该成为抹杀所有努力的借口，要和大家一起当林玉婷的后盾，真的太温柔太暖了吾皇。尽管国际奥会已经多次替她的性别背书，国际拳击协会也拿不出指控证据，就像新北市长侯友宜说的一样，台湾的女子，新北的女子，加油，冠军八月才给客回来，让所有人都闭嘴。抱病人上场为国争光，为自己努力的林玉婷用胜利证明自己无所畏惧。